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独处咖啡屋，我是易彩，和你一起了解生活，享受美好的独处时光。今天这期咖啡屋要讲的内容是，咬咬牙家里也要添置这8个高级货，真是早买早方便。希望你喜欢，订阅支持。家居幸福感，电器绝对能助你一臂之力。许多人都小看了现代科技的魔力，其实巧妙地利用电器，真的能让你轻松不少。有些家电不仅能把活干得比你亲自上手还要漂亮，还能帮你省下大把的时间和精力。记得我刚搬进新家那会儿，家务活仿佛永远都干不完。洗碗、扫地、晾衣服，这些琐碎小事累积起来，真的能把人逼疯。后来朋友跟我说，别那么抠门，花点钱添置点电器，保证你的家居幸福感直线上升。我一狠心买了些高科技产品，让我应对家务得心应手。这些电器的威力简直超乎你的想象，用过的人都说早买早享受。所以这次我真心推荐这8款高级货，绝对值得你入手，用过之后你就会明白它们到底有多棒了。1. 扫地机器人。扫地机器人用过一次就让人欲罢不能，特别是像我这样的每天跟地上的头发灰尘斗智斗勇的人来说，简直就是救星。自从用了它，我就可以在家悠闲地翘2郎腿，看着它帮我搞定一切。以前打扫卫生可是个体力活，扫把、拖把轮流上阵，累得满头大汗，效果还不一定好。现在扫地机器人帮我解决了大问题，每天自动清扫，家里变得干净整洁，光脚走都没问题。而且它还很智能，可以自动上下水，定时清扫。每天下班回家，迎接我的总是一尘不染的环境，心情都变好了许多。现在我可以好好享受休闲时光，窝在沙发上刷剧、工作，或者做点自己喜欢的事，再也不用为打扫卫生而烦恼了。2. 恒温花洒。可能很多人都觉得花洒嘛，只要能出水，水量大点儿，就没什么可挑的了。那些花哨的功能都是多余的。但等你真正体验过恒温花洒之后，你才会发现，原来洗澡这事儿也能变得这么有讲究。先说说水温这事儿，普通花洒水温不稳定，冬天洗澡时，冷不丁来一股凉水，简直能把人冻透。但恒温花洒就不一样了，它内置了恒温控制系统，你可以提前设定好水温，之后洗澡时，水温就一直很稳定，再也不用担心洗澡洗一半，水温突然变得太烫或太冷，让你洗得舒舒服服的。再说说高层住户的困扰，住高层的朋友们一定深有体会，水压不足真是让人头疼，淋浴时水小得像滴滴答答的，洗澡体验极差。但恒温花洒自带增压功能，出水又大又稳，无论你家住多少楼，洗澡都能洗得畅快淋漓。还有啊，现在的恒温花洒功能多样，脉冲、雾化、喷枪，还有带被喷的，洗澡时感觉仪式感瞬间就上来了。再加上钢琴式按键，面板还能当置物架用，用过之后你会觉得这钱花的真是太值了。3. 洗碗机。第一次用洗碗机洗碗，我就被它彻底征服了。你们看看我手洗的碗碟，再看看洗碗机洗的，这差别可不是一星半点。每次做完饭，厨房都是油腻腻的，碗碟上更是沾满了油渍，得费好大劲才能洗干净。自从用了洗碗机，一切都变得轻松多了。它洗出来的碗碟，每一个都锃亮锃亮的，像是新的一样。就连喝饮料、红酒的杯子，也被它洗得透亮透亮的，让人看着就舒服。而且啊，平时我洗完碗，水滴总是到处都是，还得再擦一遍。但洗碗机烘完之后，餐具全都是干的，一点水滴都没有，真是干净极了。现在我就把碗碟全部放进洗碗机里，
按个按钮就等着它帮我洗干净了。它不仅能高温去油，还能杀菌消毒，既省水又高效。洗完之后，它还能直接当碗柜用，再也不用担心餐具会发霉了。有了洗碗机，和老公也不用再为谁洗碗而吵架了，真是太好了。4. 智能马桶。智能马桶绝对是人类智慧结晶，一旦体验过，你就会深刻感受到，它简直就是提升生活品质的不二之选。当你走进智能马桶，它会自动感应，缓缓打开盖子，就像一位贴心的仆人，为你准备好了一切，再也不用担心手会碰到不干净的地方。而且它还设计了脚触翻盖功能，特别人性化。对于女生来说，智能马桶更是带来了前所未有的舒适体验。它的囤洗功能和烘干模式既干净又便捷，让私密部位的清洁变得更加轻松。再加上那恒温的坐圈，即便是寒冷的冬天，也能让你感受到如春天般的温暖。很多人都会担心卫生间的异味问题，但智能马桶自带自动除臭和紫外线杀菌功能，让厕所始终保持清新无异味。这样一来，用起来既安心又放心，既方便又卫生。一旦用上了智能马桶，你真的会很难再回到普通马桶的时代。它带来的不仅是便捷和舒适，更是对生活品质的一种极致追求。5. 烘干机。有了烘干机，生活真是方便了不少。特别是在南方或者梅雨季节，它简直就是我们的救星。回想起以前晾衣服的日子，一旦遇上阴天下雨，衣服总是晾不干，时间一长就容易发霉发臭。但现在有了烘干机，再也不用为天气发愁了，洗完衣服直接扔进去，短时间内就能烘干，既快捷又高效。而且烘干机还有个好处，就是能杀菌，每次烘干出来的衣服都蓬松柔软，还带着一股清新的味道。最近我还发现，烘干机居然还能帮我解决家里的一个顽疾毛絮。你看，这就是烘干2次衣服收集到的毛絮。我终于明白为什么家里不开窗也会有很多毛絮了。以前我每天都要用吸尘器吸一遍地，但最近每天用烘干机烘衣服后，地上居然都没有再看到毛絮了。这不仅让我的家务工作减轻了不少，连我的鼻炎都感觉好像好了很多。烘干机真是我们家的宝藏电器。6. 油烟机。厨房是油烟重地，长期的不用油烟机，那么就会导致屋里整得又脏又黑。同时，做饭时产生的油烟还会随着呼吸道进入人体，严重的影响人身体健康，造成不可逆的伤害。此外，油烟附着在墙壁以及灶台上等地方，还会造成日常做家务的难度不断的加大。因此，无论是考虑到健康方面，还是为了避免油污到处喷溅，一定要在厨房里安装上油烟机。7. 即热净水器。为了在寒冷的冬天也能在厨房随时用上热水，我最终选定了即热式净水器。这款净水器与普通净水器的区别在于它能实现即热即饮，非常便捷。水龙头配备了多种操作面板按键，可以轻松调节水温及加热模式。尽管功能丰富，它的体积却与普通净水器相仿，不会占用过多空间，使用起来十分便利。由于它没有采用储水桶设计，完全不用担心出现阴阳水或千滚水的问题。接满一杯水仅需不到10秒，出水量充足，完全能满足我们家的日常需求。8. 万向水龙头。不知道大家是不是跟我一样，觉得传统的矮小水龙头非常的鸡肋，每次用水都会将水溅到衣服上，影响心情，增多家务，然而自己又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后来尝试了万向水龙头，才发现其实溅水这种情况可以完全规避。它可以720度旋转，可以直接拿来清洁水池的卫生。采用不锈钢材质，
可以避免生锈污染水质的问题。基本上可以匹配市面上 90% 以上的水龙头。洗脸洗头的时候可以扭转水龙头，让它朝上出水。况且对于高层住户来说，水龙头水压不够高，出水不均或出水量少的问题时有发生，而用了它之后就能够增压稳定出水量了。所以如果想要生活得更加方便，真的有必要在厨房、卫生间等多个地方都配置上万向水龙头。以上这些高级货真的能给我们的家居生活带来很大的便捷。你每天省下来的时间就是追剧、喝咖啡、敷面膜等等。但是以下几种物品购买时一定要谨慎。中国家庭的新10大闲置，我家中了5个，看看你家有没有。1、智能家居智商税，声控灯、自动窗帘、AI 音箱。我曾被智能家居深深吸引，幻想着每天下班回家，灯光自动亮起，窗帘优雅地拉开，音箱里流淌出悠扬的爵士乐，那该多惬意啊！可谁曾想，入住新家3个月后，这一切美好幻想都破灭了。家里的小爱同学和天猫精灵成了冤家，天天为了听谁的指令而争吵不休。开灯，哎，我在呢。关窗帘，抱歉哦，我没听懂呢。这样的对话几乎成了我们家的日常。网友科技小白也跟我有着同样的遭遇。他吐槽说，半夜上厕所，声控灯突然大喊主人你好，吓得我差点魂飞魄散。更糟糕的是，自动窗帘轨道莫名其妙地卡死了，语音指令半天没反应，不同品牌的设备还互相吃醋，最后我们全家只能无奈地回归手动模式。所以啊，大家在选购智能家居时一定要留意，注意产品之间的网络协议得匹配。还有，声控设备最好别装在卧室里，不然你半夜一句梦话，可能就把全家电器都给唤醒了。2、网红氛围感神器，落日灯、香薰加湿器、ins 风摆件。跟着网红博主入手了一套氛围3件套，结果最后只能在网上转手，成了时代的眼泪。那个3000K 色温的落日灯确实能拍出超有油画感的照片，但每天下班累得半死，谁还有心情去摆弄光影呢？香薰加湿器倒是能喷出香喷喷的玫瑰味雾气，听起来挺美好，但清洗滤芯的过程繁琐的要命，简直比给猫咪铲屎还让人头疼。网友北漂小雀丧也深有同感，那些 ins 风的小摆件全成了接灰的高手，所以氛围感和仪式感真不是一回事。一盏实用又舒适的台灯，比那些花里胡哨的网红装饰强太多了。那些需要精心伺候的摆件，还是要少买，打理起来太费劲。3、健身环、体感游戏机。疫情过后，那股宅家健身热潮渐渐退去，健身环如今成了晾衣服的帮手，体感游戏机呢，则变成了王者荣耀的专属启动器。一组数据显示，有 87% 的家庭健身设备在买回家的3个月后就彻底闲置不用了，而那剩下的 13% 里，还有 10% 被家里的猫狗给霸占了。网友肥宅快乐水就调侃道， Switch 健身环的最终命运就是卡在沙发缝里，和遥控器作伴，体感游戏那都是浮云，现在我连挥动手柄都觉得累。所以呀，想健身的朋友们，我给你2个建议。第一，先试着用 Keep 坚持锻炼1个月，能坚持下来的人，再考虑买装备也不迟，毕竟能通关的人才有资格谈自律嘛。第二，别盲目花钱请电子教练，其实去公园里蹭蹭免费的单杠，也是个不错的选择。4、折叠家具，租房党的变形记噩梦。说起那些折叠家具，可真是让人又爱又恨。展开时能瞬间让空间变大，可一旦要收起，就变成了实实在在的工伤。为了显得空间大，
我们不惜重金买下折叠床、隐形餐桌、沙发床，结果呢，展开费力，收纳麻烦，最后它们都成了家里的固定成员，再也没动过。更糟糕的是，那些网红博主们可不会告诉你，折叠家具的关节处简直就是蟑螂的天堂，液压杆用久了也会突然罢工，还有半夜收床时一不小心就可能夹到手。就像网友沪漂阿宅说的，我那折叠桌展开后永远都是杂物堆，因为实在不想再费力气收回去。现在我家简直就像个5金店仓库。所以呀，清醒点吧朋友们，小户型的话还是首选那些轻量级家具，拒绝那些复杂的变形结构。5. 露营装备中产的过家家仪式。网络上描绘的完美露营与现实天差地别，你精心搭起的天幕，在狂风中突然变成了空中飞人，上演了一幕让人哭笑不得的杂技。卡式炉上煮着的泡面热气腾腾，结果不偏不倚溅湿了你那双真爱的限量版球鞋。刚在折叠椅上坐下，还没暖和过来，就被保安大哥客气地请了出去。最终你不得不承认，小区的草坪才是露营的最佳选择。有个网友为户外达人，他调侃道，我砸了2万元买装备，结果只用过3次，现在帐篷在阳台上成了鸟儿的厕所，炊具在厨房里吃灰，唯一有用的是蚊香，天天熏厕所。给你点实用建议： 1. 别急着掏腰包买装备，先参加几次户外团，亲身体验一下露营的滋味，别为了那个想象中的生活白花钱。 2. 对我们普通人来说，公园里的野餐垫配上一个保温杯，其实就已经是露营的顶级享受了，简单实用，还能尽情享受自然之美。 6. 包饺子神器。饺子是我们经常吃的食物，每逢过节一家人都会围在一起包饺子，只是包饺子的过程是比较麻烦的，要是想要提升效率，肯定需要用上其他的东西。就拿包饺子神器来说，当时从网上来看，这种包饺子神器的设计是很人性化的，只需要轻轻按压即可完成。我跟风就购买了一个，价格也十分的便宜，但是等实际使用之后会发现，这种包饺子神器并没有网上说的那么神奇，因为我们无法控制肉馅有多少，放多或者放少了都包不上去。不仅如此，由于它是挤压的设计，有的时候包完的饺子贴合的不是很好，等到煮饺子时会有散开的问题。 7. 空调扇。风扇的制冷效果不好，空调的价格还比较贵，为了能够找到平替，有很多人跟风买了空调扇。从名字上我们都知道，它是将空调和风扇融为一体的设计，但从实际使用上来看，这种制冷的效果并没有你想象中的那么好，因为它里面的制冷方式采用冰晶的方式，效果并不是特别好。到了天热的时候，空调扇无法满足我们的使用需求，说实话还没有普通的电风扇好用，而且有很多的空调扇是需要你在里面加入水或者冰块才能制冷的，要是添加的不及时，肯定会影响日常使用体验，因此大家不要跟风去买空调扇了，真的非常鸡肋。 8. 自助炒菜机。自助炒菜机主要打着自动炒菜的卖点，能帮助我们去解决炒菜的问题，只是等到你实际使用之后会发现，这种所谓的自助炒菜机就是智商税，因为它并不是很智能，对于不同的食材，炒出来的味道不是那么好，而且它虽然能自动翻炒，但是在使用的时候，我们需要按照上面的指示去准备食材和调料。说实话，我真的不用你帮我炒，自己动手也能轻松地解决。不仅如此，机器就是机器，对于复杂的饭菜根本完成不了，再加上它是无法实现反复颠勺勾芡的，真的没有大家想象中的那么好用。
等到你后期使用完之后，还需要自己动手去反复清洁，里面很容易产生卫生死角，造成家务烦恼。9. 灭蚊灯。灭蚊灯是不少人都跟风买过的驱蚊神器，只需要将其通上电即可达到驱蚊的功效。只是有不少人用了一次之后就开始后悔了，它只是散发出一种蓝色的光源而已。灭蚊灯主要是用灯光去吸引，降低人体对于蚊子的吸引力，也可以说它根本无法将蚊子杀死，而是分散注意力而已。如果你遇到比较聪明的蚊子，依然会叮咬到你。灭蚊灯的使用氛围也会受到限制，如果你家的房间比较大，根本无法解决蚊虫烦恼，因此相对于这种所谓的驱蚊神器，还不如直接用物理驱蚊的方式比较好。10. 壁挂洗衣机。现如今洗衣机的种类真是五花八门，其中壁挂洗衣机就是近几年颇受欢迎的一种。这种洗衣机直接镶嵌在墙壁上，看上去确实挺美观的。不过呢，我个人感觉它用起来并不是那么方便，主要是因为它的容量相对较小，要是衣服稍微多一点，根本就塞不进去。我呢，刚开始还新鲜的用了几次，但慢慢的它就变成了家里的一件闲置电器，占地方又没用，而且壁挂洗衣机在工作时噪音和震动都很大，特别影响使用体验，时间一长还可能会有脱落的风险，让人提心吊胆。科技服务于生活，只要挑选到合适的物品，就能很好的服务于生活，让我的生活更加便捷，提升幸福感。为了在提升幸福感的同时，守护好自己的钱包，在购买前不妨多做功课，参考他人的真实体验，甚至亲自试用，以免造成不必要的浪费和烦恼。毕竟真正适合自己的才是最好的。好了，这期咖啡屋到此就分享完了。如果内容对你有所帮助，麻烦你订阅和分享给身边的朋友，欢迎留言和投稿，在咖啡屋与我们一起学习别人的最好，遇见更好的自己。我们下期节目见。